们好，在这个塔县这边也休整2天了，今天要出发，现在去买点补给，然后去那个班迪尔蓝湖那里去看一看，离这里20公里左右啊。听说那个湖是湛蓝色的那个颜色，特别好看，尤其是现在天气特别好，蓝天白云了，正好趁着这个天气去那里看看啊。先去买点东西。哇，今天天气太好了，蓝天雪山，美吧？这是塔县的卫生院，这边有很多蒙古包，在新疆叫毡房，多美！蓝天下的雪山，雪山脚下的毡房，吓我一跳，我以为10头牦牛。这里有烤红薯麦，闻着好香啊！吃过午饭了，但是看到想买一根来尝一尝。怎么卖的？12公斤，热的啊！热的。我拿一个吧。哦，是这个水果摊的，来这边称一个。多少钱？3块。之前买到一根是那种生水的，特别难吃。这个好甜。塔县是我出来这么久遇到过最冷清的县城了，也估计是这个旅游淡季的原因吧。在这里买点蔬菜，买点。羊肉多少钱？好新鲜，切1块给我。补给全买好，出发了，去班迪尔蓝湖。刚才我看错了，我以为只有20公里。离这里有40公里了。今天这天气选对了，太美了。这个天气去看班迪尔蓝湖，那简直了。进山了，班迪尔蓝湖是在山里面的。好险峻啊，这些地方。哇，太美了！这里离那个班迪尔蓝湖还有20多公里。这里的水果然跟外面的不一样，你看，湛蓝的。到那个地方肯定很漂亮。这边有一段搓衣板路，特别难走。天是什么颜色，水就是什么颜色。把车停在这个停车区这里啊，下去看看。哇，好大风啊！好大风！这个水也太清澈了，清澈见底。好山好水啊！哇，好冰爽啊！哇，这个风太狂野了。我先去车里面躲着，外面这个风越刮越大了。刚才来的时候路上还风平浪静的，突然间就刮起大风来了。这个车在吹着左右摇晃。喂，这个道路太窄了，风又大。你看，喂，哇，这车在摇摆，看到这钥匙没有？看那面旗。现在风小一点点了，不过还在刮，赶紧离开这里了，不然真的被困在那里了。上面还有几头骆驼，好长的毛啊！你看，根本不会冷啊，呆呆的站在那里。还要经过一个隧道，
哇，这也太美了，真的是蓝色的，没有滤镜啊，纯天然。这班迪尔蓝湖有一部分的湖水结冰了，有一部分没结冰，这边的冻住了。这湖水现在浅了很多了，原来淹没到那个痕迹那里。班迪尔蓝湖真的是蓝色的，太美了，不虚此行了。班迪尔蓝湖是位于帕米尔高原大山深处班迪尔乡的一个湖泊。由于天气好的情况下，能够看到这个湖水是蓝色的，所以由此得名班迪尔蓝湖啊。看看多蓝啊！我个人感觉比白沙湖那个景色还更美。看看当地的美景，尝尝当地的美食，这才是旅行的意义啊！看这湖水一片湛蓝，湖天一色，太美了。看完班迪尔蓝湖的风景，一路往前走，找到个好地方。看看，这里是班迪尔蓝湖边上的一个停车场，这里好安静啊，因为现在是旅游淡季，这里都没人。今晚打算就在这里露营了。现在又开始刮风了，这风刮着特别冷。深圳沅江，说没人来，刚刚又来了一对情侣。从这里可以走到上面去看那个班迪尔蓝湖的风景了。太阳快落山了，哇，日照金山了。他们是新疆人，估计看一下风景的就回去了。哎，一直刮风。这边原来是个厕所，估计也是关门的了，锁上了好像。没错，锁住了，禁止上厕所。这个太阳能板，这还有凳子，被风吹倒了。哇，这日照金山也很美啊！情侣回去了，不在停车场那里露营了，把车骑到这边来。这边比较方便烧煤，不然把人家那里弄脏了。又开始刮风了。全都不浪费，小的最好引火了。做饭吃了，外面好大风啊，呼呼呼的，听到没有？刮着狂风。可以说今天运气太好了，在路上的时候遇到刮大风，差点被困在那个山里面。后面风小点去看那个班迪尔蓝湖，晚上找到这个地方露营。现在安顿下来了，又开始刮风了。今晚就在车里面烧个鱼块吃，买了一袋这个炸好的鱼块，清理一点这个蔬菜。倒出来一盘还不少。先把抽油烟机装上。
放盐了，他们炸的时候放了盐了，直接这样烧，把水烧的差不多干，烧入味就可以了。太狂了一点。听说这班迪尔蓝湖基本上天天都刮风，而且每次一刮都是很大风，因为它在这个高海拔。今晚这个地方露营不错，风景好，明天起来可以看看这风景。鱼头，留了2块鱼肉，弄碎了，放点青菜，什么都吃。外面风太大，就在这里面吃吧。等下再搞卫生。一大盘。我已经把这根净氧管也装上了。随便的怎么吹也不用担心那个一氧化碳倒灌进来，它这样吹就从这里出去，这样吹就从这里出去。时间不早了，也该休息了，东西也洗完了。哇，太猛了！还别说，在这个深山里面刮着大风，有这么个小房车睡觉，感觉到很安全。吹吧。让狂风来得更猛烈一些吧。